火车，让爱做梦的孩子勇于追梦。我们相信梦想就在下一站的捷运出口。每一班列车都装载了许多人的故事，关于成长的，关于爱恋的，关于亲情的。欢迎搭乘张曼娟的幸福号列车，列车长张曼娟和您一同分享幸福的时刻。被疫情笼罩的这段时间，每个人的心里面都觉得很不安。虽然说很多救援的行动呢都在快速的狂奔之中，但最重要的可能还是要把我们的心先安定下来。你所搭乘的是第一个小时的幸福号列车，我是列车长张曼娟。我们听到这首歌是蓝心湄所演唱的《狂奔》。在疫苗极度缺乏，应该说是根本没有的情况下，今天最令人开心的事情应该就是日本哈，他们捐赠我们1,240,000剂的疫苗，而这些疫苗呢已经在飞机上了。如果一切顺利的话呢，应该在我们节目快要结束的时候它就可以平安降落了。那这确实是在我们闹疫苗荒的这段时间里面最令人感到感动并且感谢的事情。我看到我的脸书朋友呢，清一色全部贴出一个很相似的贴文，那就是等到疫情结束之后一定要到日本去好好的玩，好好的买，好好的吃，来答谢日本。那当然也有朋友比较有内涵的就说，难道不用看一下日本的文学吗？是不是只有买东西，只有吃东西，只有去玩这样？可是不管怎么样，就是日本人说的话我也觉得很感动，就说因为当年在日本311大地震跟海啸的时候，台湾人对日本人很有情谊啊，就是给了日本许多的援助，然后一直到今天我才知道原来我们捐了68亿耶。台湾人虽然不是很有钱，但是如果是放感情的时候，那还是相当可观的一个状况哈。好，但是我相信也不是说因为我们捐了68亿，所以别人要回报我们，要算算他们回报了多少。我觉得这个当然是不需要这样子做的。不过它令人开心的点有两个啊，一个点就是你以情义相挺，别人到你危急的时候能够以情义相报，这个很令人安心。然后再来就是我们还有那么多的站在第一线的，不管是医护人员，或者是消防人员，或者是警察朋友，很多他们都是要第一线的直接面对病患的，但是他们都还没有打疫苗。那我们就不用去谈他们的工作有多么辛苦了，可是光是想到他们在没有打疫苗的情况下要在前线为我们冲锋陷阵，我就已经觉得非常非常的不忍心，而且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很愧疚。虽然这个事情好像
不是我可以决定的，但是我还是觉得很愧疚，因为这就是一种你可以在这里还可以过着看起来平安的生活，但是你不能把前线那一些冒着生命危险在打仗的战士啊视若无物，好像他们跟我没什么关系。那我最近也确实是觉得有一些言论在我听来感到非常的刺耳，比方说我就听到不止一次哈，就听到有一些人说对那个医护人员说了，就是当初不是有疫苗在台湾有疫苗吗，不是要给你们打吗，啊你们死都不打啊，到了现在又在那边吵说没有疫苗。你知道我听到这种话 我真的就是一肚子的火就烧起来了。我的想法就是医护人员一开始就讲过，他们就说过本来就说他们想要打的不是这一款疫苗，他们希望能够等他们比较想要打的疫苗，但是当然那个疫苗没有来可能也不会来。可是因为我们一直都很相信台湾在防疫的工作上面是做得最好的，我们不是全世界的防疫模范生吗？而且台湾人最喜欢喊的就是哎，给全世界看看啊，我们什么，我记得那时候我们到三级的时候，给全世界看看我们三个礼拜就可以解除三级。你知道我不知道我是因为我的家庭教养还是因为我的个性比较古怪低调，反正我就是很怕听到这种非常自满然后非常骄傲然后非常不知天高地厚的话。然后我还发现不是只有一个人在喊，很多人这样子喊，我真的是整个鸡皮疙瘩爬起来。我想说哇塞，你们真的就是这么有自信吗？你们的自信是打哪儿来呢？好，现在三个礼拜就已经过去了嘛，对不对？好，我们并没有看到如这些人所期待的这样，我就真的觉得不要这样子，我觉得好丢脸。我说真的，我觉得好丢脸，让世界笑话，不是让世界看看你的表现有多好，而是让世界看看你有多么的无知跟狂妄。请问这样让世界看干嘛？我想世界不要看，不要看，拜托世界不要看我们。现在我觉得可以不要看吗？好，然后好，那之前因为我们都很相信我们的防疫工作是做得最好的，台湾就是全世界的模范生，甚至有一段时间我们的政府首长还提倡在没有口罩时提倡说大家可以不用戴口罩，我想大家应该都还记得吧。那确实在过去的这一年之中，我们也真的是在一个好奇怪，就是好像在一个平行时空，就是世界发生了那么严重的疫情，可是我们还是可以像以前一样，我们可以到剧场去看戏，我们可以跟朋友们开 party， 我们可以在假日的时候家族大聚餐，我们可以在学校上课。我不止一次跟小学堂的孩子们说虽然我们现在是戴着口罩上课，你们戴着口罩坐在下面听课，老师戴着口罩站在上面上课，常常就是气喘吁吁，但是我们还是要非常的感恩，因为比起其他人我们是非常幸运的。所以呢，我们该做的事情就是要比以前每一天都要更加小心的把个人的卫生做好，要更加小心的把防疫的工作做好，因为只要有一个小的破口，很可能就会功亏一篑了。好，那我就是一直不断的这样子跟我的学生说，那结果后来现在发生了这样子的事情哦，然后疫情这么的严重，其实在双北地区，我们的医护人员确实非常的需要疫苗啊。那但是现在就算就是之前了，就算他们想打疫苗也没有疫苗可以打，那何必要说这种酸言酸语？而且我觉得这些话听起来已经不是酸而是残酷，我觉得是很残酷，而且这里面又充满着我所感觉到的一种无知跟狂妄。你就胆敢讲出这种话吗？你怎么没有想过，如果是你或是你的家人或是你爱的人，如果有一天他生病了，你是不是也不需要这些医护人员的帮助呢？你胆敢立下这个放弃医疗书，你再去嘲讽这些这么辛苦的医护人员吧？如果你不敢说这样子的话，那么你就不要再继续去嘲讽这些在前线为我们流血流汗，真的以前只是流汗只是挨饿，现在还有攻击暴力攻击医护人员的事情，他们也开始流血，这一切事情难道完全不会撼动你那一颗铁石的心肠吗？我真的觉得
看到这样子的新闻，真的每一天的心情都觉得非常的沉重，所以实在是太沉重了，怎么办呢？哎，我就去追剧了，因为还好我还有一个追剧这样子的本能吗？好，这样子的兴趣。当我在追剧的时候，我就会真的觉得哦，暂时可以忘记外面的世界所发生的事情。为什么一定要忘记它呢？忘记它的原因是因为有一些事情你知道它有问题，然后你努力，你有办法可以去改变它。但是有一些事情是你知道有很大的问题，但是很多人不觉得它有问题，而且你如果想要解决问题，反而会被变成大家出征讨伐的对象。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还是追剧比较好，所以我就开始了我的追剧生涯。好，那这段时间当然就是有些人已经开始在问了嘛，说那接下来我们已经停课了三个礼拜了，那接下来有没有可能三四个礼拜了，我觉得那有没有可能可以解封，然后让学生回学校去考期末考试呢？这当然到14号之后才说得准。但是 我呢就是最近这段时间，自从疫情发展很严重之后，就来自于香港的、来自于美国的一些朋友，他们就会在私讯上面跟我聊嘛。然后有一个美国朋友就跟我说，因为那时候刚开始疫情开始，他说你看看，如果说在两个礼拜以内那个染疫人口都是控制在100个人以下的话，那大概差不多三个礼拜到一个月的时间，可能疫情就可以慢慢控制住。他说但是呢，如果连续三个礼拜染疫人口都超过100人以上的话，他说根据我们在美国的经验，要想让疫情啊能够缓下来，或者甚至于可以解除的话，就要5个月到6个月。5个月到6个月，半年的意思。好，那我们现在算一算半年， OK， 那就是下个学期将近尾声的时候了，是不是这样子？好，所以像我们小学堂也有很多家长啊，然后我们大家也都在讨论说，那我们夏令营可能就是暑假的时间可能不太乐观了，那秋天呢，家长都在问秋天呢，我们都跟他们说，你们要报名我们就帮你们报名，但是不要缴费了。为什么？因为你现在，我心里的 OS 说，你现在缴费，如果之后我还要退你钱，好麻烦哦，就不要缴费，这样子很没安全感。这样子我没有缴费也算是有报名嘛？啊，有。好，所以这段时间不管怎么样，大家可能会觉得很沮丧，可能会觉得很愤怒哈，或者会觉得很难受。但是我觉得真的不要有太多情绪化和没有必要的一些东西扣在别人的身上啊。比方说有人跟你的意见不一样，对于疫苗的看法不同，就说你说出这样子的话来是在制造仇恨啊，制造分裂啊，制造对立啊，搞得我们好像那个中华人民共和国一样的，我还以为我们是台湾呢，不要弄成中华人民共和国好吗？不要只注意和谐，中国最会做和谐这种事情了，台湾好像没到这个地步吧。好，所以大家真的是要互相体谅彼此的心情，不用制造这么多的没有必要的，我觉得这才真的是一个对立。好，接下来我们来听到这首歌，这是张艾嘉所演唱的《忙与忙》。曾有一次晚餐和一个梦，在什么时间地点和那些幻想，我已经遗忘。生活是肥皂香水眼影唇膏，许多的电话在响，许多的事要备忘，许多的门与抽屉开了又关，关了又开，如此的慌张，我来来往往，我匆匆忙忙，从一个方向到另一个方向，忙忙忙。
救世界。今天呢，来到我们幸福号列车的这位来宾呢，他是大家都非常熟悉的资深主播了。他征战新闻界20多年，除了是中华职棒电视球赛转播的第一位女性主播，也参与了 TVBS 的新闻台创台，常年呢担任 TVBS 晚间新闻主播，任职中天新闻时期呢，则将触角延伸到了深度调查报道，带领团队荣获新闻界的4大奖啊！目前呢，他身兼大学教职、专栏作家，还有他从事了文创产业，并且制作主持了《名人书房》这个节目。对，我觉得我有幸与他认识呢，就是因为啊，我参加了《名人书房》的录影啊，在与他访谈的这个过程之中呢，我本来就对他印象非常好，因为我觉得她是一个好优雅但是又好专业的女性啊。可是呢，跟她聊完以后呢，我就想说，哇，竟然有人把我的书可以看到这么仔细，而且完全抓出了其中的一些重要的关键字或者是一些重要的思想，我觉得真是太强了。那今天呢，我们邀请到的她就是詹庆玲。 Hello， 庆玲好。 Hello， 曼君老师午安。哎，你的声音听起来好清楚哎，你果然很专业。因为现在外面风雨飘摇，我把自己锁在书房里面连线啊，怪不得完全不受外界的影响。这个很像是你这么多年来工作的时候的这个一贯的态度，对不对？一个专注认真这样子。 对，那我们要先来恭喜你出了这一本新书，叫做《秋叶落下之前》，很美的书名啊。活，谢谢老师。真的真的，活在呢灿盛熟龄时。好，我们就直接来讲这个关于熟龄这件事情。因为其实这本书啊，内容非常的丰富，有谈到你小时候的生活，有谈到你跟你的朋友一些闺蜜之间的，谈到你在职场啊，然后也有谈到时间经过你的人生之后为你带来了什么样子的改变或者是礼物。那我们就先来谈谈时间啊。最近因为那个任立瑜先生他不是退休了嘛，对，我的脸书完全被洗白。是不是？对对，然后呢，我也是因为有特别就是感谢他，然后我有贴了一个脸书的贴文嘛，就后来底下好多人就是说，为什么以前的主播就感觉起来就是这么专业，而且好像很能安抚人心，就立刻大家全部刮起了一阵这种怀旧风，就在怀念你们那个时代的主播。可是过了这么多年呢，我想先请问你一个问题，可是不是在书里写，但我真的很好奇，在这一阵的这个怀旧风之中啊，庆玲，你有没有想过，其实你们那一代的主播跟他们现在的这些主播，在整个生态上面啊，还有整个环境上面，或者整个表现在这个观众的面前，到底有些什么样的不同？你有没有想过这件事情？嗯，经常在想啊。哦，因为刚好曼君老师提到了任立瑜先生。对，那我想要用一个很小很短的时间跟大家分享我跟他共事的过程。哦，我在刚进电视台的时候，我看到的大概就是像任先生类似像他们这样子工作态度的前辈们。嗯，当然他们比我们更早，因为他们是从过去我们所谓的老三台出来的。对，这些所谓新闻人，但更早之前他是在气象局服务。是是，大家看到任先生出来大概只有在播新闻的那短暂的播气象的那短暂的几分钟。对，但是这个所谓的台下台上一分钟，台下10年功。没错，他就是这样的人。嗯哼，他从来没有在上台之前，你看到任先生他脱离过所有可以跟气象连接的东西。嗯哼哼，他永远都在每一节的上场播报之前，节与节中间他是很认真的在准备下一节的气象播报。嗯，因为在这个小时当中可能气象就会产生了变化，某一些微妙的变化。对，但是我看过很多人，他其实也习惯了在下台之后就到处串门子聊天，等到上台之前的5分钟10分钟啊，赶快去看一下最新的资料。是，这些在任先生的身上你是完全看不到的。嗯，那我觉得我自己很幸运的是，我在有线电视台的第一代进去。对，那个时候我们台湾没有新闻台。嗯哼，我们也很怀疑我们老板做了一个奇怪的决定。
因为台湾这么小，对，我们要当什么台湾的 CNN 啊，我们哪有那么多新闻啊、嗯、对对，再加上在台湾没有潜力可循、嗯、我们要自己去摸索出一套我们自己运行的规则，是，可是当时确实还是有从我的前辈，也就是过去所谓三台或者是在过去大报社出来的几个我的新闻界前辈的主管、嗯、哼，他们来担任我们的领导者，所以我觉得我从他们身上看到的是类似像原先这种精神，是，那个时候有几位我自己，我说我从小看他们播新闻长大，可能会被他们打死可是也有很多人是从小看你播新闻长大的，现在对对对，所以我都会打他们那个时候我看到了我的前辈们变成了我的同事，是，刚好他们也给我一种典范，我当时觉得哦，好像做新闻主播就应该要是长这个样子，嗯，不管你喜欢或不喜欢哪一个人的风格，或是你特别偏爱谁都没有关系，对，但我觉得重要的是他们几乎很一致的都表现出一样的敬业精神跟对新闻的热情、啊、没错，这个是我觉得在当时自己那一代的主播非常幸运的、嗯、因为我们没有什么人可以学，而我们刚好学到的就是刚好是我们前一代主播，而他们是台湾几乎是解严之后开始言论大名大放、嗯、在当时我觉得发挥的最好，不管是专业能力最强或是自由精神最高的一群新闻工作者， OK， 那个是黄金年代培养出来的人、嗯、然后他居然成了我的典范跟学习的对象，真的，对，我觉得那是我们最幸运的，很幸运，没错，对，那我觉得现在的主播比较辛苦一点的地方是因为主播变多了，所以他们比较不容易被人认识、嗯哦欸、或者必须要用一些方式来让别人，对，那但是那个吸引的方式往往不见得是在专业上的表现、OK、那我会觉得啊有点可惜，因为据我自己的认识，我觉得有很多的后辈其实非常的优秀、欸、嗯，没错没错，好，庆玲我们先聊到这里，因为我们要准备进广告了，待会我们再继续聊、哦、你看我们才讲几句话是不是、就是、好，我们要先来说一下今天介绍的是詹庆玲的新书《秋叶落下之前活在灿盛熟龄时》，见新闻什么都没发生，阳光为我的早餐加温，有的时候没有新闻就是好新闻，这样的早晨特别平人间新闻什么都没发生，微风依赖着我的大门，报纸上的沉重幽默依然的认真，但我决定不问也不问，哦哦哦，今天有关是谁我没有感觉，不管他我们听到这首歌是由蔡健雅所演唱的《晨间新闻》，这首歌当然就是要点播给我们今天第一个小时的幸福号列车的来宾，那就是我们的主播，大家都很熟悉的詹庆玲。庆玲喜欢这首歌吗？啊，其实我没听过耶，糟糕，哎、是吗？没关系没关系，今天介绍给你。那我们今天要来介绍的呢是詹庆玲主播的这一本新书，叫做秋叶落下之前活在灿盛熟龄时，这是由方舟文化所出版的、哦、好，那刚才我们是讲到就是每一代的主播都有不一样的，他们要面对的挑战都是不一样的，然后他们的环境也都是不同的、哦嗯、那我很喜欢你在这本新书里面有一段关于时间你的、所说的话、嗯、就是最近不是最近就前一阵子、啊、一直都很流行如果、啊、可以有时间的旅行，你想要回到自己过去哪段岁月，然后庆玲是这么写的，时间旅行很迷人，但我还是宁取现在，眼前拥有的就是我最好的时光。
对，来谈谈关于时间这件事，因为时间其实也跟你的书啊里面所谈到的关于熟龄是很有关系的。你是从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就突然感觉到，哎呀，时间就这样流逝了，毫不留情的流逝了，而我们已经慢慢的从年轻变成熟龄了，那感受怎么样？其实我想很多中年人大概都跟我差不多，我们一年一年的过其实没有什么感觉的，尤其像我们这种没有生小孩的人，对，不会有小孩子在提醒你说妈我要十岁了，妈我二十岁了，妈我念大学我要结婚了，是吗？对对对，然后突然我们变祖之类的。对，好，其实我觉得我们这一代的人很深刻的感受是我们的上一代的凋零。就是过去我们看到他们也曾经是那么青春灿烂，身强体壮，对，可是怎么我们眼中的巨人都开始在慢慢的衰颓，可以这么说吗？对，他们开始弱了，开始病了。那以前他们也老，但是我突然觉得人到了一个年纪之后，那个老化的速度是崩盘式的，它不是缓坡，我觉得简直就是悬崖，对，就是整个大崩盘。而且我可能一年前一年后对同一个老人家，你会觉得他好像仿佛老了十岁一样。是，我大概是从上一代的凋零去意识到我们真的已经到了不同的人生阶段了。特别是我开始要面对很多的生离死别的时候。是，我想那个应该比年龄数字给我的感触更深。对，其实庆龄在书里面不止一次有写到身边的朋友送了老人家走，你的心情跟你的感受啊。那我也是看到你的这些文章，我觉得你是一个很温暖的人，因为我以前只是感觉到你是一个很专业的人啊。然后读了你的书以后，我就觉得你整个人就丰富而立体的在我的面前啊呈现出来。那你就说，如果下一次有机会见到那个朋友的话，你很想要给他一个拥抱。好，那因为其实我们这一代特别有感受是，哎，你有没有发觉我们这一代的父母亲，如果他们还在的话，通常都活到比较高寿，哎，对不对？对，而且他们因为高寿了，所以有些地方就会返老还童。没错没错，对，像我的母亲就是因为失智症的关系，所以我就觉得与其说我现在在陪伴母亲，不如说我现在其实是在带一个女儿的感觉，好像突然变成妈妈。你有类似这样的经验吗？非常，就是会觉得自己怎么什么时候突然变成那个听话的小孩，然后现在变成是一个安抚对方很重要的一个角色。对，好像我们自己再也不能够骗自己说，哦，我只是一个小孩子。以前我都会开玩笑说，哦，我妈说没有生小孩的就是小孩，因为我也很晚婚，哦，我妈说没有结婚的就是小孩，才怪，就小孩了很久，对不对？资深小孩这样子。对对对，就发现，哦，别自欺欺人了，你该长大了。对，确实是这样子的感觉哈。但是像之前有一本书叫做《无子的老后》，那就是在讲没有儿女的那一代老了以后的生活。你觉得我们可以从这些长辈他们的凋零或者是他们的衰老的身上，可以去想象自己未来会过着什么样的生活吗？你有做过类似这样的想象吗？会耶。那郑老师，你还记得我书里面有写一篇吗？就是我的朋友他们都很照顾自己。对，因为我常会开玩笑说，哎，你们很好，你们有小孩，不像我以后连送终的人都没有。是，那他们就会开玩笑说，哦，你错了，其实有小孩跟没小孩到了临了的时候是一样的。对对，不要以为他会理我们。好，然后他们也没有期待说要养儿防老，他们觉得应该要养老防儿才对。你说的是防止预防的防，是不是？对对对对。但是我觉得很重要的是，其实我朋友们他们大家都很认真在构型配照顾自己，是，不管是在所谓的储存一定的退休可用的可支配的金钱，或者是照顾自己的身体健康，是很重要的一个概念。是因为我们这一代人的经验让他们深刻的觉得不要去连累下一代。那我不能够说因为我们的父母连累我们，因为毕竟我们父母这一代的长寿也是他们自己始料未及的。对，更何况我们的父母那一代其实过的是我们比我们辛苦的。对，他们年轻的时候比我们辛苦多了。没错，对，所以我觉得我们孝顺他们是非常应该的。嗯，可是也因为从这样的一个经验当中，我们会特别的觉得，哦，自己今天所承受到的一些磨难，不希望他，也许是心疼我们的下一代吧。再加上社会环境
其实整个也不同了，少子化的关系。对，我们有很多人来奉养父母，可是以后的孩子他一个人要养很多老人。嗯嗯，所以我觉得我的朋友们都很理性，他们都有这样的概念，就是说没关系，我们把我们自己的未来先储备好。嗯，我们在自己尽可能的范围之内不要去麻烦到他们，是，这是一种对下一代的体贴。嗯，所以像我自己这种没有小孩的，我就更特别的觉得就把自己安顿好就好了，以后也不要想太多了。嗯，甚至于我都想象，哦，连葬礼都不要办了。嗯嗯嗯，真的我也是这么想。哎，欸，对，一群老人家，我的朋友，我是老了，他们一定都老了。对，啊，那你要叫一群老人家来送老人家，也挺残忍的。是，而且谁先送谁又不一定。对，因为你送人的时候又会投射到自己身上，说：“哎呦，什么时候轮到我？”嗯，是，没错。但是轮到最后那个人又很哀伤，所以我觉得干脆连这些事都不要做，就是我们就安安静静的，然后愉快的把握每一个今天，这样就好了。对对，很好，这就是很豁达的首领跟大人应该要有的想法，对不对？对对，我现在的想法是这样。好，我们再来讲讲高跟鞋这件事情。我蛮喜欢这一篇的，因为里面的那个心路历程跟我自己很像。我以前，我其实虽然已经算蛮高了，我有168公分，但是不知道，对啊，算好高哦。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大家还是觉得说女人就要穿高跟鞋比较女人味，所以很长的一段时间我也是穿着高跟鞋。那时候我在学校上课，一天要站8个小时，6到8个小时，我穿高跟鞋站六到八个小时。但是奇怪的事情是，过了40岁以后就开始觉得越来越吃力。过了五十岁的时候，我就把所有的高跟鞋全部清掉，从此以后再也不穿高跟鞋了。嗯，你的经历是什么？你跟高跟鞋之间的爱恨情仇是怎么样的？其实有点尴尬，我在书里面只有轻描淡写。对啊，就是有一次我不小心在家里，而且真的是不小心，很可笑的一个过程。嗯，我只不过是拿了一个小椅子，要拿衣橱上面的皮包，对，然后我就垫了小椅子，不知道为什么小椅子滑掉了，哇，摔了下来，我居然这样就摔断腿了。哦，所以你的摔断腿是在家里发生的？对，很蠢。哇，人家说家里是最危险的地方。对，而且是像那样的小椅子。嗯，后来我同事说这只有两个解释。对，一个就是我太胖，一个就是我太笨。应该都不是，这两个解释都不太对，应该是开始有一点点骨质疏松吧。我也是那一次送医之后，然后我还不晓得自己骨折，我只是觉得怎么这么痛。嗯，就送到急诊照了 X 光，本来我还想说，哦，包扎一下，然后就去公司开边彩会议。对，没有想到医生就说，啊，那个断掉了，而且因为你刚才跳跃着进来，所以它已经岔开了。哦，天哪，好痛好痛。所以要打钢钉进去把它固定上来。钢钉哦，哇。对，然后我就因为那一次骨折的经验还蛮惨痛的，我打了3-4个月的石膏，然后石膏拆了之后又再过了3个月，才有办法真正的行走，等于是过了大半年的时间。对，之后我就不太敢穿高跟鞋。嗯，因为我个子小，以前我觉得不穿高跟鞋好像走在路上就我最矮，好像都要抬头仰望别人。嗯哼，可很好玩的是，当后来我迫不得已的被迫没有办法穿高跟鞋之后，我觉得事情没有那么严重。哎，没有那么严重。而且对对外在的高或者是低也没有那么了不起，我觉得比较重要的是我们的人格高低跟我们的自信跟人品的高低吧。真的不是你身高，是你气势高，好不好？因为身高就长这样了，没办法，学校小时候挑食就长成一个矮个子，那也没办法，反正那已经是不复追求的了。嗯，但是在那一刻开始，我突然觉得对很多表面上很虚妄的东西，是好像慢慢的在心里面把它打破了。对，没错。所以我现在觉得我最喜欢的就是穿着自己觉得最舒服的鞋子，走在自己最想走的路上，我就觉得那是我人生最好的一个状态。我觉得庆玲应该差不多也是这样。太好了，对不对？就是我的心情。嗯，没错。好，那我现在再点一首歌送你，刚才那首你没听过，不知道这首你听过没有，万芳所演唱的让我送你花一朵。下一段我们来聊聊这本书里谈到很多庆玲对于宅在家这件事情的看法。你真的果然是主播来的，非常扣合时事。下一段我们来聊聊你最近宅在家都做了什么事，好吗？好的好的。 OK。 一个人坐在角落，独自放空思索，一幕幕在眼前闪过，是怎样的细碎繁琐，是为了什么在纠葛？
送你花一朵，思念依旧，让我送你花一朵，思念依旧，心像随处摆放的包裹。今天呢，在我们第一个小时的幸福号列车，我们特别邀请到的是这本书《秋叶落下之前》。这本书的作者呢，就是大家都非常熟悉的主播詹庆玲。那我和庆玲的相识呢，其实还是因为她现在呢担任的是名人书房的主持工作。那我们有一次有一个非常相谈甚欢，而且我觉得是直面心灵的访谈啊，所以就真的好，就好多季老师这样讲啊，真的真的，所以就注意到庆玲说，原来他不只是专业及时，他的内在心灵其实也是非常的深厚跟丰富。那么这一本书呢，有一个书腰上面写说努力，但不再过度努力，我也觉得很棒，很适合我们这个熟龄的人，对不对？好，但是现在我要来讲的是。庆玲写了一篇文章，叫做《阿宅天空》，宅在家的日子，觉得身心受困，还是趁此明心见性？这个问题我来问你，之前是你问大家，我现在来问你，宅在家的日子如何？我其实个人啦，我还蛮享受的，因为这段时间我还是很忙嘛，对。就是我们要远距教学，那我必须要为广大的老师讲话。我觉得远距教学对老师来说实在是累死了，真的握手握手好累啊！因为你一个人要对几十个人，然后你也没有办法知道他是不是真的有认真在听讲。对啊，好，就声嘶力竭。我每次上完，我想我宁可去学校上课。我也是这个感觉，没错，然后因为我们名人书房也进入在也在紧锣密鼓的后制。所以呢还有很多的稿子要审，还有很多的事情要做，然后要为接下来准备，也要看很多书，所以对我来说，我觉得反而是好像人生当中难得有一段我可以不用天天跑出门，可以在家里面好好的运用我的完整的时间的日子，我觉得蛮棒的耶。而且我的书房终于清出了三箱书了。这个很难，你在书里面有写到要去清这些旧书对你来说是非常困难的事情。对对对，但我那天还是很认真花两天把三箱给清出来，让新的书可以摆放得上去。OK OK， 好的。对，那除此之外，宅在家，也是真的认真要来扮演一下家庭主妇的工作。这个主就是煮东西吃的主，没错。虽然在书里你不断的带着我们一起回到你的童年，去品尝阿嬷的好手艺，然后去品尝你们小时候吃的那个园林的肉丸什么的，都让我觉得哇，真的好吃。你又不断的谦称说我的手艺很差，我的手艺没有遗传到妈妈的，没有遗传到阿嬷的。但是经过了这个宅在家的特训。之后有没有一点改变或是突破呢？哦，有有有，我从我先生脸上的表情，我大概可以看出我的厨艺有没有进步，因为我不会去刻意问他好不好吃，因为这是为难他嘛。但是我只要看他有没有认真或频繁的去夹某一盘的菜，我就知道那一盘菜今天有没有得到他的赏识。通常不好的你就会发现他会吃，但是他会很保守的夹。很保守。对，如果他很大方的去夹某一盘菜啊，就知道今天这盘菜做对了，然后有对他的胃口。Okay， 因为我自己是一个不喜欢吃重复东西的人，所以我喜欢尝鲜，我就会一直不断的上网去搜寻。比方说，我现在想要做线下粉丝煲，但我本来不会做，好，我就上网去找。等一下，你说的是哪一个菜？再说一下，说清楚一点，我的口水已经快要流出来。鲜虾粉丝煲啊，哎，鲜虾粉丝煲你也会做？哦，其实我发现它好简单哦。真的吗？你说说看，多简单。其实我是参考了一个网络上的一个妈妈她做的，她非常的聪明，因为她说夏天很热，她不想要熬虾汤，所以，我这样子完全没有植入性行销，我没有拿钱，但是我觉得我要推荐，赶快推荐给我。她推荐了一个在全连锁卖的，叫做十味观的潮汕，避风塘蟹酱，这个东西哦。对对对，避风塘蟹酱。那我就去学他买了一罐。那他很简单，他就是把葱姜蒜下锅之后呢，
然后他就加了这个避风塘蟹酱，嗯，就像是熬过砂汤一样的滋味，你也不用熬高汤了，就这么做。啊，这么好。对对对，然后加一些很简单的我是用蚝油啦，因为我通常看到网络上的示范，我会看各家然后调配出我自己的配方，因为我喜欢我自己的口味。那可能有人用酱油膏，那我就是用一半酱油膏跟一半的微浅芥蚝油，哦，加那个十味观的避风塘蟹酱，哇，就跟餐厅一样的好吃。当然不要忘记要先煎虾子啦。对，等一下做好了，虾子在哪里？对对对，虾子先煎好，拿起来之后，然后就加这些东西，葱姜蒜的蒜末，然后十味观的这个避风塘蟹酱，然后加一些酱油膏跟一半的北景记蚝油，加点水，把粉丝泡好的粉丝放进去，是非常的入味，最后再把虾子放上去就可以了。啊，这有没有超简单？听起来很简单，但是真的要做起来才知道有没有这么简单。这个菜肯定是老公会一直很勇猛的一直去夹，不会很保守的，对不对？哦，有，他吃的超多的，所以我就知道，哇耶，yeah, 成功，成功，没错。来聊聊关于你的减法人生这样的一种生活哲学吧。好，那以前我们就知道那个古代的人就跟我们讲说，老年人老了以后是戒之在得。你知道吗？得就是获得的得，就是一直想要去得取一些别人的东西。但是我发现其实很多人年纪越大，他不但不放手，反而他的欲望会变得更强。好，他会想要更多的东西。那这个减法人生对你来说它的意义是什么呢？其实我觉得最大的意义并不是外在物质的，是内心的。嗯嗯，因为我觉得我们常去记着某一些事情，其实非常有害自己的健康。是有害健康。嗯，对，我真心的这样觉得。是，所以我觉得人到了一个年纪的时候要懂得把一些东西拿掉，这些东西可能是包括你外在的一些无用的物质。是，就像以前厨房里我很喜欢，明明不太会煮，可是买了一大堆锅子，你后来发现你会用的也就那几个。真的耶，你其实永远只穿了几双鞋，可是你买了一大堆。嗯，你衣橱摆得很满，但你出门还是穿了几件。 对， 对，真的。所以我就慢慢的开始把某一些东西淘汰掉，因为我发现我其实并不需要那么多，而且我有点后悔我为什么要浪费那么多钱在那些物质的东西上。是一样的，我觉得现在我也会想，哎，我为什么要浪费那么多的精神在某一些无意义的人事物身上呢？嗯，因为不管你对那件事情曾经有多么样的在意，其实它毕竟在那段人生已经过去了。对，你那段人生不会重来，所以那件事也不会重来了。嗯嗯，那你为什么还要执着在那个地方呢？对，没错。对，这个就是我现在很深刻的感觉。所以也许对我来说，那个减法很大一部分其实是在心理上的减轻。而且我觉得人很棒的一件事情是，好像我们把一些东西拿掉之后，心理空间变大，好像呼吸也变得比较顺畅了。嗯嗯，这是我自己很真实的感受。欸，听起来就是真的就是你有了这个减法的生活，把心里的很多东西拿掉之后，果然有益身心健康，是不是？对，而且反正现在经营力也变大。对，在书里面也有提到，很多事情其实不记得就算了，有什么关系呢？对呀，啊，我就是读了你的这一篇文章以后，我在面对我的失智症的妈妈的时候，我就觉得我自己越来越放松了。我原先你知道，就是每天跟她生活在一起，常常有些事情她不记得，比方说我明明在家一整天，我去洗澡的时候，她就问我们家阿妮妹妹说：“哎，我女儿回来了没有？”我就是傻眼，你知道吗？我后来就慢慢觉得，对啊，其实像庆玲说的一样，很多事情其实不记得也没有什么关系，因为它真的没有什么事情是重要到你绝对不可以忘记的事情。嗯，我有一个朋友最近，他分享了一个他跟他儿子的对话，我觉得很有趣。嗯，他跟他儿子说：“嗯，儿子啊，如果以后我失智了，你就记得把我送到安养中心哦，是因为我已经不记得你了，我会很难过。”那我不要连累你。嗯，就他儿子因为青少年讲话也比较没礼貌一点，嗯，就很直白跟他妈说：“妈，你白痴啊，你不记得我，我还记得你啊，你怕什么？”哎，这个话虽然说的有点粗鲁，但是其实很感人呢。有没有？对，其
实我那时候觉得非常的感动，真的。那我希望这个孩子到了30、40、50岁的时候还是这么想，希望他还记得他曾经跟他妈说过什么样的话。对对对，我20岁的时候说过这样的话。真的。好，最后我还是要用减法人生的一段庆龄的话来作结啊，因为庆龄说有在网络上面看到一段话，说人活着有三个层次啊，第一个就是活着。第二个是体面的活着，第三个是明白的活着。静玲说，人活得明白，才能觉察生命里那些多余的存在，不为所困，不被操控。哇，我觉得我也要好好的来追求第三个层次哈，不管第二个层次有没有达到体面，但是第三个层次不可失，对不对？所以我们要一起努力。哎，怎么办？时间又到了，你看我们聊了半天，连半本书都还没聊到，这样子怎么可以？还有好多问题。这本书很精彩的是曼娟老师写的序。哎，这个实在太可爱了，庆龄。我会写出这样的序，也是因为这本书真的很精彩，所以我们在这边也要特别推荐给大家，由方舟文化所出版的詹庆龄主播的新书《秋叶落下之前》。活在灿盛守灵时，谢谢庆龄，谢谢，谢谢曼娟老师，谢谢大家平安。是我们现在来听到这首刘若英所演唱的《岁月静好》，休息一下，第二个小时的幸福号列车，我们一会儿见哦。吵醒了晨曦，雨绵绵密密的淋湿木头阶梯，看你睡在榻榻米。均匀呼吸，暖着空气，暖着心。静悄悄的爱情，越烧越贴心。你迷迷糊糊，却能够让我安心。露珠亲吻着蜻蜓，不离不弃，永远很远，你很近。谁说爱总是失落，总是在挥霍？